跟你们说一下，这鸡翅毛不是我拔的，人家天生就这样。你看这毛，拔能拔出这鸡说啊？我去养殖场给蛇买食物，看到这鸡没毛，我说我拿回去养养看能不能养活了呗，我就拿回来了，给你们玩玩多好。你看你们一个个的，又说我拔的了，又说这了那了，头疼。